各位亲爱的澎湖乡亲，你静下心看一看，民进党今天还有哪一个立法委员能让你发自内心的尊敬他？没了，集体贪腐，有的人洁身自爱，不敢讲，讲了以后就被民进党侧翼围剿，叫做假清高，搞得民进党立委全部变哑巴。哪有一个不贪的？疫苗贪不贪？鸡蛋贪不贪？光电贪不贪？口罩贪不贪？这是什么政府啊？